蛋仔大胃王，包子吃光光。欢迎各位来到由刚毅特别赞助场地的大胃王比赛。比赛的规则非常的简单啊，在场的十位选手在规定的时间范围内，谁吃的包子最多，谁就赢了。旁边有自动排名榜，比赛第一名将会获得300单笔奖励。你听懂了吗？啊，管你听不听懂，看就完了。比赛刚开始就非常激烈，四个人的小胳膊就跟风火轮一样呜的转，这小胳膊都要轮冒烟了，究竟谁是这一局的第一呢？OK 啊，年糕以21的好成绩暂居第一。让我们有请下一局选手。这一局有两只小羊，还有个竹笋和小黄。这个小黄有点意思，一看就是高手的战斗状态，他是否能超越年糕呢？让我们拭目以待。巨人右边的小羊前期有点失误，但看现在这个形势啊，感觉还是很有戏的吧。合着是他卡，不过问题不大，一会儿让他跟着下一组继续。最终，小羊以248的好成绩超过了年糕。好的，接下来让我们有请最后一组选手，他们能否超过小羊呢？可惜，这两位选手看着手速也不慢，怎么就没上榜啊？最后，让我们恭喜小羊获得了本次蛋仔大胃王冠军，请小羊过来领奖。请问你对获得本次比赛冠军有什么感想吗？首先，我非常荣幸被邀请来参加这次比赛，然后没有然后了。我们的小羊选手还是蛮幽默的啊。好的，第一届蛋仔大胃王比赛到这里就要跟大家说再见啦，我们下次再见。